我爸和郑鹏在这哈地呢，来给他们送点水。赶紧吃吧，冰棍都化了。以前都用机器哈，现在地少了，又换成老牛了，没有几亩地，搁牛几天就哈完了。这回这山坡都绿了，俺家现在连着地里的榨子都不搅了，就直接这么哈，烫一遍就完事儿了，也不像以前那么细致了。啊？吃红烧肉？啊、你怎么那么馋？没你馋。红烧肉没拿出来化呀，那肉，我妈拿出来一条，不知道能不能做，要能做给你做一下。或者鱼香肉丝。鱼香肉丝没买酱。郑鹏都晒冒油了，小脸晒透红，你戴个帽子不行啊你。我爸采了点刺嫩芽，看这刺嫩芽多好，可胖乎了，头茬的，旁边还有点猫爪子，晚上撂了吃。炸的去绿，今天全是硬菜呀、啊。别的，过来。看你吃饭现在真香。